缅甸军方星期一宣布，在紧急状态下将会控制该国持续一年。这个举动是在缅甸事实上的领导人昂山素基以及执政的全国民主联盟其他官员被拘留后数个小时作出。欧盟官员星期一谴责缅甸军方夺取政权，并要求立即释放在全国各地突袭行动当中被拘捕的人。印度警察和准军事部门星期一在主要道路上铺设安全路障，以防止抗议农民进入首都新德里。现年76岁的越共总书记阮富仲星期一为该党的反腐败运动辩护，誓言尽最大努力做好工作。索马里青年党叛军星期日袭击了摩加迪沙的一家旅馆后，至少有9个人死亡，另外有15人受伤。